白哥，你给分析分析吧。我不行，我已经听不太清楚，我都不知道前面你们发生了什么。他说我听你们讲的时候都是从一半儿。白，你有长的故事线吗？没有，没有啊。你就纯粹来找你弟。对，我就是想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奇怪的事情，因为有异象嘛。然后进来之后就出不去了。那你为什么要躲那里面呢？怎么了？三刀！你吓死我了！因为他害怕，因为里边很黑，所以要躲起来。是吗？嗯的。要是我的话，我也会躲在柜子里。